有这么多？这么多，我才不信呢！哎呀，我骗你干嘛嘛？哎，那快点，在哪里呀？在那边那个山上。哪里呀？没看到呀，这树上也没有啊。在那里，在下面看到没有？哎，还真的有哎！嘿嘿啊！哈哈哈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嘿嘿。这也太漂亮了吧！哇！这么都取了。哎，这里也有。夏天，这些没有长大的怎么办啊？长大了再来取。啊！没有了吗？那里还有啊！哇，怎么有这么多的野木耳啊？夏天，篮子。这里还有蘑菇哎。这蘑菇我不认识，不要。啊。6月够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好，我们今天中午炒着吃吗？对。6月倒木耳。好。轻点洗哦，别搞烂了。把这上面的杂质和树叶弄掉就可以了。好。像这样吗？对对对。这么多木耳，我们一餐也吃不完呢。那等一下洗好了，你送你过去给小姨。好。好了，6月，你把这个送过去给小姨。好。夏天，你记得把木耳里面放点肉啊。嗯，好。锅中放油，肉末翻炒一下，辣椒炒一下，好了，放木耳。夏天，你菜炒好了没？马上就好了。哦，那我去打饭。啊，野生木耳，放点盐就可以了。出锅。哇，好香啊！来，夏天给你饭。又脆又滑，比街上买的好吃多了。当然，这是纯野生的，多吃点。好，你也多吃点。好。我以为我们这边没有野生木耳。有，春天雨下久了，它就会长出来了。好，我再去抓碗饭啊！你给我留点菜。好。这些我全部吃了。好，我都吃完了，你们还在吃啊？小姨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把这个碗退给你们呀。小姑，你手上还拿个盆干嘛？哦，我下午没有事，这个木耳挺好吃的，我想去采一点，你们去不去啊？去，我吃完了，我去拿个篮子。小姨，你等我。好，我也是。你饭都没吃完，我可以边吃边走的。那走吧。你还真端着饭去山上吃啊？那有什么？我吃了饭，我碗可以装木耳呀。还可以这样的？当然了。那我们去哪边山取啊？那边。哎，行，就那边。